仰望星空，向我，我欲乘风追梦。我万户，如若不能摘星，我甘愿万中求一，舍身造梦。仰望星空，向往，我欲乘风追梦。我是神舟十四号航天员陈东，此刻我们离家很远，但离梦近。飞天是人类共同的梦想，探索是航天最大的魅力。谢谢你万户，激励着一代代航天人续写飞天梦。梦想有多远，我们就能飞多远。